去电影院，继续拯救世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地下十一楼的森奇，本期给大家介绍一部德国版《极道先师》。该死的歌德，阿泽出狱了。告别了掉肥皂的狱中生活，好兄弟波波热情地迎接他归来。出狱以后，当然要重新出发，向前看。他俩驱车去学校，准备拿回之前抢银行的赃款。可当初埋钱的工地已经建成了体育馆。回到波波打工的舞厅暂时住下，阿泽策划着如何混进学校。体育馆隔壁就是锅炉房，他可以挖通道过去。于是他去学校应聘房管，没想到竞争者如此之多。本来不耐烦的他按了枪击警报，把所有竞争者吓跑了，这样面试成功几率提升了100%。你可真是个小机灵鬼。进去之后才知道，这个面试是招代课老师的。你擅长什么？体育啊。哦，那可以去教数学啊。代课老师是为期两个月的临时工，工资2200欧，还可以忙里偷闲去挖个地道，美滋滋呀！可是他还得把教师资格证交上去。啥玩意啊？咋整啊？心已经够堵了，此时还有个熊孩子在堵门。阿泽毫不客气，一脚把门踹开。他盯上了实习老师猪猪，见义勇为的他让猪猪心生好感。阿泽得以去他家交流教学计划。我和妹妹桂芬相依为命，大美是我的同事兼室友，今晚他们都不在。那咱们怎么深入交流呢？先喝点酒吧。哦，接着猪猪离开，阿泽在他的水里下药迷晕了他，找出教师资格证，扫描打印，谁知打印机抽风了，愣是不出来。而猪猪的室友大美回来了，于是他把资格证拷贝进 U 盘，假装和猪猪困觉觉，逃过一劫。第二天，他衣冠禽兽来到了歌德中学报道，猪猪热情地与他打招呼，而阿泽却过分冷淡。渣男！一进办公室，竟有老师爬上窗台跳了下去，哦，鲜红的枸杞可乐流了出来。这才二楼啊，快叫救护车！同学们赶紧掏出手机拍短视频发微博。临上救护车时，老师劝猪猪快逃，十年 B 班的学生有毒。猪猪是个尽职的老师，他相信用爱可以感化学生。随后学生用笑声超度了他，他的手被粘住了，又被水龙头喷了一身，还被毛巾抹黑了脸。想要离开时，门把上还有粘稠的东西。猪猪狼狈地从战场归来，哭成了狗。校长赶紧安慰他，不会教就滚。阿泽事不关己高高挂起，晚上就开始挖地道。而猪猪却发现家里的打印机有打印他教师资格证的痕迹，原来阿泽是有备而来。为了能留在学校继续挖地道，阿泽假装自己十分渴望成为真正的老师，答应了猪猪教十年 B 班。哼，小屁孩能拿他怎样？阿泽立马坐上车离开，谁知鹅毛满天飞，堪比六月飞雪，令人心寒。莎士比亚说过，解决不了问题，就解决制造问题的人。你们这些坏学生不配拥有脑门，我嚣张的就像脸上长着豹纹，我一枪一个小朋友达成 combo， 下次还敢逃课，正面对着看你喷火。我是代课威龙，代课威龙，除了挖坑没空，什么都没空。这下总能安心挖地道了吧？没想到舞厅老板觉得他占了茅坑又不能跳舞，赶走了他。搬家时还不小心弄坏了挡风玻璃，真是车漏偏逢连夜雨。现在唯一可以投靠的只有那个蠢蠢的实习生猪猪了。得知阿泽上课只让学生看电影，猪猪提出了新的条件，只要你能好好上课，让他们有所进步，我就收留你住仓库。大美友情提示，擒贼先擒王，你要搞定张美玉和蛋哥才行。结果阿泽只想到以暴制暴，因为他们的梦想竟然是当毒贩子，宁愿领救济金也不想读书，没救了，还是先把正事给干了吧。这天阿泽挖到了一个时间胶囊，里面竟然是猪猪学生时代的东西。原来他小时候就想当老师。阿泽突然有点羡慕猪猪，他的傻逼班主任冤枉他偷东西，从此叛逆的他走上了贩子的道路。如果他来当老师，也许这帮学生就不会走他的后路了。于是阿泽决定让这群放牛班的孩子迎来春天。方法一，实地考察，矫正三观。阿泽利用课外实践带他们去看吸毒人的后半生，参观了靠女儿跳钢管舞养活的低保户，围观了三观不正只想躺平的咸鱼，还想不想当毒贩领救济金当咸鱼了。方法二，激励式教育法。美玉的考试得分全班第一，阿泽鼓励他，你的成绩是最好的，可以考虑跳级哦。第一次得到夸奖，美玉激动不已。为了得到更好的发展，他们从混混手下救下了三个阿宅。看清我们两个的脸啊，我们来了就是来维护秩序的，找学姐。
学姐好。为了报答救命之恩，阿展们热情邀请他们加入科学部，开始搞 FBI 都要找上门的发明。这是我发明的自动睫毛膏，只要轻轻一按就可以画出烟熏妆。方法三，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。蛋哥去参加了戏剧社，咆哮演绎罗密欧与朱丽叶。罗密欧竟然在爆粗，这怎么可以？戏剧老师无法接受。阿泽认为口吐芬芳的罗密欧更有看头，戏剧老师直接甩手走人。没有了导演，阿泽自己当。罗密欧与朱丽叶，我只看过五马版的，他们结局是啥？死了呀。他查阅着资料改编了剧本，带着蛋哥和桂芬演绎了视觉系版罗密欧与朱丽叶，因为创新得到了二等奖。我们这些后学生学到历史剧本，我嚣张的就像阿瑞斯的战神，我把闹钟调慢为了多上一节课，如果连续调慢八天也就多了一天课。我是上学威龙，上学威龙，除了上学没空，什么都没空。爱情例外。一年一度的我最喜爱教师排行榜出来了，耽美获得了最性感第一名，而阿泽获得了最酷最可爱第一名，只有猪猪啥都没有。投票这种东西不用在意啊，我那么认真的当一个老师，我也想要得到学生的喜欢嘛。那简单，跟学生打成一片就好了。于是阿泽带着猪猪大半夜和学生一起去火车站涂鸦。猪猪的作品让学生们刮目相看，警察打扰了他们做艺术鉴赏，众人疯狂跑路，而阿泽和猪猪渐渐情愫暗生。第二天回去上课，同学们果然对他改变了态度，大家积极答题，教育局的老师都很满意，猪猪的实习考核也顺利过关了。之后他们来到生态农场进行课外实践，把用来给动物发情的性激素打到了猪猪屁股上，猪猪浑身燥热陷入癫狂，对着抱他回来的阿泽要波波。妹妹桂芬惊出了双下巴，今天是家庭考核日，被监管员看到自己的监护人如此不堪，自己就要被送回福利院。关键时刻阿泽出马了，他把家里打扫得干净锃亮，和监管员谈笑风生。醒来的猪猪一脸懵逼，被阿泽嘴了，你们开起来真幸福。是的，我们准备结婚了。看到这对小年轻如此之靠谱，监管员放心的离开了。猪猪对他表达了爱意，而阿泽却以自己是临时工拒绝了他。别爱我，没结果，我是用来背锅的。之后阿泽终于挖到了他的钱，可不知道为什么一想到要离开这里，手上的钱突然不香了。阿泽拿着钱还清了债务，还给了波波一笔钱去做新波波。然而意外发生了，上体育课的孩子无意间的一跳，把阿泽挖的地道踩穿了。爬进通道的猪猪还听到了阿泽的跑路计划，原来他抢过银行坐过牢。你利用我，滚呐、不然我报警。很快迎来了期末考，考前他们拿出了努力的理由给自己打气，阿泽希望他们的人生有动力。对了，阿泽老师的动力在抽屉里哦。猪猪打开抽屉，看到了自己学生时代的照片，感动不已。离开学校的阿泽一蹶不振，被波波看在眼里，他亲自来学校找猪猪，还把修体育馆的钱送了过来。作为监考老师的猪猪直接溜了，他要去找回他的爱情。校长得知猪猪离开了考试现场，着急忙慌地赶了过去，可没想到他们都在认真地答题，而阿泽被兄弟怂恿重操旧业打劫银行。可临门一脚，学生来敲窗户了。干啥啊这是？我们有道数学题不会解。什么样的？一个人花9块钱买了一斤胶，然后10块钱卖掉了，之后他觉得不划算，又花了11块钱买了回来，12块钱卖给另外一个人，请问他赚了多少？师傅别念了。看着驶过去的列车，阿泽陷入了回忆，他还是想做个体育老师。对不起，银行还是不抢了。好，学习天天向上，不要打劫了。最终有情人终成眷属，阿泽也跟校长老师交代了自己的身份。谁曾想校长一点也不介意，看到10年必报的成绩单，想到可以迎来新投资新黑板，校长哐哐哐给他打印了成绩盖了章，秒速发资格证，生怕他逃走。故事结束。老师像把盐，吃着有点咸，家家离不了，一教30年，脸渐渐方圆，还像傻白甜，嗓子老发炎，可教书育人的话总是那么动人心弦。祝各位灵魂工程师节日快乐。最后给大家布置一道家庭作业，解答最后那道买胶数学题，让你感受学习的快乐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如果你想收看更多精彩的视频，记得点击订阅并按下小铃铛哦。我们的口号是高市高市高市。